今天要再做一个记录，因为程式告了一个小段落。之前遇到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办法依照自己想要的时间区间去取得台股个股的 K 线图。基本上我想做的就是把每一档个股的历史、每天的开高低收量的资料留下来，那再看自己要用什么样子的方式去做一些选股的分析。那我目前的做法是找一台机器架了一个 MySQL 的 database， 然后程式写在程式用别台机器跑，透过网络去对资料库存取。那我事先写了另外一支程式去把这些台股各国资料全部抓下来，那这支程式往后之后就是每一天去把每一天新的资料补进去。那所以比方说我们看一下这个0050的资料，所以我现在资料库的 schema 的定义，我记得当初定的有点多了，后来发现要把这些资料准备齐全真的是蛮麻烦的。所以像我现在没有5日的均量啊，十日、二十日、六十啊，或者是均的，就 MA 的值啊，目前是没有的。那没有的话，其实我后面是用 SQL 语法去算哦，其实它可以去取出五笔资料，然后去算它的收盘价平均值，它就可以取到五 MA 嘛。那你取十天的量，然后去取平均值，你就会取到十 MA。比方说啦，比方说像是可以这么取，开始取五笔哦，所以比方说这样子就是去取出 close 就是我的收盘价哦，从0050这个 table 取出来，然后它是用 date 去做递减，然后递减排序完之后第一笔开始取五笔，所以这样做我就可以取到最近的五笔哦，而且是把它的收盘价取出来，然后前面再去取它的平均值，所以像这个跑了之后，你就会取到五 MA 的值啊，所以等于说我现在五 MA、十 MA， 如果我要这个值的话，目前是下 SQL 语法去要的，那又因为资料库在远端，所以我觉得我现在这个程式的效率不是太好。但是没关系，看用就好了，以后需要再来补啊。所以这个程式呢，就是输入券商的账号密码，我的自己资料库的账号密码，资料库的位置，那这我目前是架在内网里面，然后资料库的 database 的名称，然后资料库跑在哪一个 port 上面。所以这个程式目前可以去连到券商哈，那我是用取一的哈，连完之后连 database。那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呢，就是做一些选股的动作啊。比方说，我现在是用5 MA 突破，那我自己是先去设定说，如果昨天的收盘价是低于5 MA 的，还在五日均线下的，然后今天的收盘价高于五日均线，而且我想要它今天是收在最高，没有任何上影线。然后这个只是说我想要它今天的收盘是高于昨天的最高价，昨天的，这当然是我自己的定义，然后所以每个人可以
有自己的选股方式哦，只要你有这些弱 data， 你想要怎么去筛选就都可以。然后，量有没有放大？假设我需要它量放大，就是 1.2 倍。做完这些设定之后，他就开始去资料库里面搜寻。所以刚好像我按了这个按钮之后，他现在就会去把所有我资料库里面已经先捞到七月，今天是七月十一号了，所以我是捞到七月九号吧，周五的收盘。那我只从我的资料库里面目前只有2021年的一月的第一天到七月九号，他就去里面这1700多档的上市上柜的股票，开始一笔一笔去做这些比对。好，那刚刚说到的 MA 的值就另外一下吸过一把去比对，所以其实这个蛮花时间的啦，然后又透过网络去做，所以校长你看他其实1700多档，他其实一档一档跑，一档一档做比对啊，每一次比对可能又要下另外的 SQL 去要资料，这个是跑的不是很好。好，所以我们就看到捞出来结果长这个样子。那标的中文名称我是还没有去抓啦，我们就来检查看看是不是真的如我们所说的第一档1307，昨天低于啊，这个橘色的线就是文眉啊。昨天收盘低于文眉有，今天的收盘高于文眉有，收最高，所以今天是最后一根棒子是没有上影线的，而且量是前一天的要 1.2 倍，所以729张377这个已经两倍了，所以这个也符合，所以看起来好像没错。我找一档量比较大的1795，昨天收盘收在这里，低于橘色的线，所以低于文眉。今天收盘高于，收最高就是收涨停了，然后量一样是 1.2 倍以上，看来是没什么错的啦。6230，再挑一档检查，一样昨天收在这里嘛，低于橘色的线有，高于有，收最高量，哇，这个量要收大了。好，然后所以你可以随时去改这些，改完之后重新按一次，他就重新再去比对一次。反正这个动作用的时候，他一天只用一次啦，所以好慢一点，我觉得还能接受啦。真的要优化他的话，可能就真的去把每一次资料补进去的时候，就把这些值全部补完。这个可以，这个其实可以透过资料库的这些 store procedure 或 functions 去做，然后那这个我也还在研究，就是你可以写一些程式在这边，每一次你写资料进 database 的时候，它会让它自己去触发这边的行为，所以比方说我只写了 date ID 开高收低量进去而已。但是我就去触发这里的 procedure， 让他去帮我算出 5MA、10MA、20MA、60MA、这些均量 KD、MA、CD， 他就自己帮我算出来。那以后我在 Windows 的程式下要去取值的时候，我就不用再去下另外的每一笔，我都还要每一个标的我都还要去下 5MA 的 SQL 语法， 20MA 看它的月线，因为其实我里面还比对蛮多东西的，所以就一直有 SQL 语法一直去算这些东西出来，就花了蛮多时间的。不过这个就至少先验证程式是可行的啦，那细节跟优化就是后面的。那这个我是要去写空方的，这个还没改到。好，今天先记录到这里。